按照世界卫生组织规定的，男性由睾丸产生精子，由精原细胞到精母细胞，到最后成熟的精子，一个周期是72到90天。一个正常成年男性每天可产生7000万到1.5亿个精子，所以每次排精都会有精子出来，不会出现短缺。但有很多人觉得，如果精液不停生产，但是又没有排出，这样堆积在体内会憋坏身体。实际上，即使我们长期不排精，那也不用担心会憋坏身体，因为精子不会随着储藏时间的加长而变得更强壮。相反，它们与其他细胞一样会新陈代谢，分解成各种氨基酸被身体吸收。如果长期禁欲，精子数量和质量都会受到影响。而且如果长期禁欲，尤其是有性刺激时过度抑制不射精，还容易导致前列腺经常性过度充血，诱发慢性前列腺炎，出现会阴部疼痛、不适。